你不懂我的难过，就别说我爱哭，你不知我的疲惫，就别说我装累。在这世上，谁都不是谁的谁，我怎么做怎么活都是自己的事情，我不靠你养着，我靠自己的努力赚安心的钱，累了我也能扛着，哭了我也会撑着。我不吃你的饭，不花你的钱，你没有帮助过我，你不是我的贵人，我对你不必感恩，凭什么要干涉我的生活，用恶言恶语重伤我，用奇怪眼神看着我。我不是十全十美，却有人捧在手心，我虽然普普通通，这也是独一无二。你不是我，不明白我经历过什么，所以请你闭上嘴，别的肆意嘲弄散播谣言。谁活在这世上都不容易，谁肩上都扛着一份责任，谁心底都有难言的伤痛。不管你和我是什么关系，我都希望能彼此尊重，谁都不要刁难谁，别对我品头论足，我不欠你什么，别对我比手画脚，我不怕你什么，我只想简简单单的过日子，做有意义的事，过自由的生活，而不是把精力花在算计别人上，更不会把勾心斗角当作乐趣。我不想活得提心吊胆，更不想活得惶恐不安。宽容善良，理解万岁，愿每一个人都能真诚待人，互敬互爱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